哎，你好，大哥。哎，就是这个唐师爷了哈。啊，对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你认不认识那个乌鸦？不认识。真的不认识啊？真不认识。不认识就好。就是你这里钓鱼怎么收费啊？现在咱们是150，5个小时。150，5个小时哈。那好，那是钓鲢鳙噻。对，鲢鳙，然后还有大青。大青哈，对，那几个小时？5个。5个小时，那可以。对。那这个鱼我可以带走不？钓了？10斤往下的可以带走1个。然后10斤往上的咱们不让带。行，那回鱼怎么回嘛？回鱼咱们是10往下的咱们是30，10往上的是50。那好了，150哈。啊，对。那好，便宜这边。微信收款150元。好的。你找这个人干什么呀？我就是问一下，就是看认不认识。我听说他钓鱼有点凶。不认识，没事，你去吧，你就钓吧，没事。那行，那就好啊，行。哎呀，这边钓鱼收费还便宜，还可以啊。走，给他留下一个深刻的印象，让他好好的认识一下。今天我们就放心大胆的好好的钓一次啊。这边的老板很多都不认识，那不就更好了？随便就开个1比1.1，这个天要吸水不到5到10分钟就搞定，吸到没有硬芯就行了啊。然后直接把这个半个引包给它加进去。好，它这个里面只钓了3个月左右，2个多月啊。2号就加1盖多一点就行了，4号加个3盖啊。好，3盖，有点算深口鱼，半深口的那种啊。然后果仁给它加个3盖1盖，这个锤绳也必须给它来一点啊。好，撒一点点就行了。今天的目标10条。然后今天我们用了我们的决斗大物7米2，然后主线用到6.0，直线3.0，然后虎片吃铅是7克，调了个11末啊，前期双耳这样去钓。然后后期再单耳这样手也可以啊，因为这个鱼算粗滑，只钓了2个多月啊，钩距稍微有点大啊，不影响。抽窝，翻身就抽。现在我们窝子抽的差不多了，帽儿一戴，谁都不爱啊。今天我就是全场最靓的仔。我们开始钓的时候就上单钩啊，看到没有？这个饵料相对散发远了。好，这个时候捏的时候，在手心轻轻的给它团一下就行了啊，直接开钓。哎呀，黑漂了，第一个看了吗？我说帽儿一戴，谁都不爱啊。哎呀，这个老板不在哟。这个鱼的力气大呀，力气大哈。OK， 现在我们是单个上饵啊，看到没有？上3个。这里这么大就行了啊。好，因为它这个鱼才钓2、3个月，钩距就这么大一型就行了，差不多15公分啊。走点。哎呀，黑漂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就是稳当的，连杆，这个大。哎呀，漂亮。来吧，小宝贝儿。nice， 哎，这个鱼的力气大，鱼不大力气大。你是不是有900多粉丝那个乌鸦？你怎么知道，老板？刚才从手机上搜了一下。搜了一下呀。然后看你有是900多万那个粉丝。难怪你钓了5、6个了。我看你老在这上衣，过来看一下。过来看一下这种啊，先玩一下。你这是专门过来盘我呢，这是？那不是这么远，我专门过来盘你，那不是我亏得很喽。我是专门在这边来办点事，顺便就钓一下鱼啊，是这种情况，知道吧？手下留情啊！那是，我先玩，关注一下啊。好嘞，关注一下。行啊，行吧，好吧，好。
耶，这个老板专门去收了一下，是谁给他说了吗？还是什么嘛？他开始都说不认识我，他说安安心心钓个鱼，结果又被认出来。哎，现在钓个鱼啊！我的乖乖！还是有大的呀！不用，这个鱼没事。不用。哎呀，这个鱼还有点大的感觉哈。这是大的是50啊？对，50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鱼要守着一个定程钓，就是雾化，尽量让它炸得慢一些，饵料到位的时候再开始慢慢的雾化。走嘞！窝子里面有鱼的情况下，我们就饵料就要手钓，知道吧？哎呀，小宝贝儿，我越钓越大了哦，老板。哇，这个大！啊！我的乖乖，这个可能是100块钱的那种。乖乖，3.0的直线哈。耶，还是有大家伙在这个里面。哦吼！你这是妥妥的潘老板。我过来玩，哪里盘嘛？你这个。喂！我的乖乖！我的乖乖！哎！哎呀！我的乖乖，这个力气还大呀，这个里面。我的乖乖！哎呀，好了，来准备抄了。好，称不称一下哟？这个？还用称吗？50的吧？50，哎，你说50就50啊。给50的了。这条是100块钱的，应该是。给50的了。好，50，你说了算啊。下方你等会儿最后来算数啊。是吧？先算数。哎，等会儿来算50。哎呀，小宝贝儿，这个连杆得了啊！啊，来，快点抄，时间快点。这个上鱼好快哟！第9个了吧？第9个。哎呀，小宝贝儿，哎呀 ，OK， 11个，第11个吧？对，11条。这个鱼就在水面上。哎呀，我说嘛，小啊！多少个呀？13个。行了。行了呀。行。分鱼，一人包一条鱼下肚。他被我盘了，我在你们身上找不着了。这回给你盘了吧？盘了你了吧？这回还有人盘了。摆开数一下。13条。来，13条鱼。你数的啊？那有2条是50哦，2条100。330。全拿30的了已经。430了。来，你说什么？传给你按30的了。全算30啊？那个帮忙的弄不动。那行吧，传。老板我还是跟着啊。全算30算了。你记住一下啊。啊，现在记住了哈。这回记住了。下
像会进乌鸦，长记性了，这回对，不能进。哎，对啊，这回长记性了。鱼是钓了，但是你不能进我饵了，先说。放心吧，啊，放心吧，没问题。那就行了，那这个钓会，放心吧。钓会，那你不只要不行，我钓会也不退，行吧？行，你放心吧。啊，就是，好，那就这样，点个关注啊。放心，行。啊，不要紧啊，先说好。好了。大家听到了啊，老板不要紧哈。你不让我关注你，我也关注你，放心吧。好，那行，好。兄弟们，没关注的朋友关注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